WNC is and will always be committed to environmental sustainability. 我想这个对我们来讲有很不一样的意义哦。就是说，第一个，我想我们虽然是小小的1公顷，对整个环境来说，不一定是很大的一个影响的量能，但是我想，对于我们在 ESG 的 commitment， 在我们对于环境所谓环境保护，甚至是环境的共荣，我想我们在这方面的 commitment， 我想是我们坚决一定会走下去的路。